好啦，我是要跟你说啦，我要下去帮雅芝妈妈喷农药啦。那个荔枝果树哦，如果不喷哦，会影响那个品质啊，还有它的收成，所以我一定要下去帮忙。叔，我跟你说，像这种时候，雅芝妈妈一个人在南部，你一定要常常下去陪她哦。只要两个人单独在一起的时候，那个感情会瞬间加温这样子。所以妈妈完事，你们再上来玩就好了啦。哎，小仙姑，这个话不能乱讲啊。我没有乱讲，叔叔，你真的这么喜欢雅芝妈妈，你要赶快跟她告白啊。傻姑六，一定是你乱说话。我哪有乱说话，我讲实话哎。好了啦，不要聊这个啦，你们两个不要调皮了啦。总要动物足就别脚底下踏着曾经你我的点点。小仙姑，你也喜欢这首歌哦？对啊，叔叔，你不觉得这歌很好听吗？怎么听都不会腻耶。好听啊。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从灰跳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。你喜欢哦？我喜欢。叔叔唱得很好听耶，你会不会唱啊？这很好听哦。我当然会唱啊，我也会唱啊。哦，你会唱，你唱一下嘛，你唱一下嘛。我现在不要啊。唱一下啦。我不要唱啦。搞不好那个小仙姑的耳朵不好啊！啊，你唱歌的时候，小仙姑就觉得说很好听呢。你们幼稚哎！我要去扫地了啦。唱一下不怎么样。他就是这样子啊，从小到大身心就很害羞。如果他不熟的人哦，你打死他，他一句都不会唱给你听的。小仙姑，如果你跟他熟了之后，他一定会唱歌给你听哦。可是哦，跟你讲，他唱歌还是真的很难听。真的假的，叔叔？难听一点都不像我，真的不骗你。中小东路走九遍，脚底下踏着曾经你我的点点。我从日走到夜，心从灰跳到黑，我多想跳上车子离开伤心的台北。中秋东路走九遍，叔叔，你应该要在我们公庙那个办活动，你就自己那个弹吉他来唱歌，会吸引很多。对呀、啊，我每次在弹吉他唱歌的时候，他就在旁边不跟我一起唱呢，很奇怪。大家，宋林，我们真的抽中机票了。哇，你这么开心啊？那当然啊，这是我们第一次一起出国。你看，这上面有那个中奖通知，它有三个日期给我们选，你觉得选哪一个？好，但是给我点时间，因为我们出国必须前一个月跟长官报备。出去玩还要报备？对啊。应该不会不能去吧？不会啦，就跟你在公司一样啊，你出国还是要安排职务代理嘛，还需要把需要交代的事情交代清楚，这样出国才安心啊。原来如此哦，看来身为军人的女朋友还有很多要学习的、哦、辛苦你了。走吧。看来我一定吃了你包的幸运水饺才抽中大奖。看来我以后啊要包在韭菜水饺里面，看你还挑不挑食。闹人这样的不行。萱萱，我来的礼不够，你可以帮我拿一点吗？哦，好啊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品尝一下刚刚自己喝出来的咖啡吗？嗯，谢谢。黄鑫，只要不要先送过去啊？不然他们咖啡会凉掉。哦，好啊。快点，我说要趁热喝，因为温度会影响到咖啡的风味。你赶快送吧。嗯嗯，好，谢谢。不会。来，它是一个锥形。嗨，你们好，这个是我们招待的小纸袋，然后因为我们店新开幕，所以这是来店礼。你看这卡片，希望你们可以多多来光顾。我也有下载三藤贴图，哎，他的画风真的很棒。那他本人也常来这里吗？
嗯，他还没来过哎，但是我们很积极的希望可以找他合作，他也很乐意帮我们咖啡厅画画哦。嗯，哎、欸，你的主意不错哎，如果他有机会来办活动的话，你们也要来哦。好，咖啡在冲的时候，嗯，谢谢。可以保留他的慢慢喝哈，他的味道也比较干净，然后也会比较。他没有下载三层贴图哎，真的？对啊，希望他可以来我们店里。嗯，我再去问看看。真的吗？来，你的牛奶。谢谢。想不到办个活动这么累，还好有这杯轩轩味牛奶。什么轩轩味牛奶啊？没有啦，我之前在宽量上班的地方都会称他帮我弄的牛奶叫宽量味牛奶，这杯是你弄的啊，所以我叫他轩轩味牛奶。哦，那轩轩味牛奶一定是限量的哦，平常喝不到。平常喝不到？嗯。那我一定要好好珍惜这杯喝不到的轩轩味牛奶。你不要一直看着我啦，我是朱玉轩，不是我姐。我知道了，我有眼镜。你会不会聊天啊？还看？超有事的，换名字还换照片。哎、欸，好了，郑光兴，我们今天生意很好，原本三层的卡片预估一个礼拜的量已经送完了，怎么办、啊？嗯，没关系啊，我来画就好了。你画？可是客人就想要三层的画，也想要三层的签名。你画要是被发现的话，那要怎么办？哦，没问题啊，我来处理就好了。郑光兴。你跟三藤是不是好朋友啊？不然他干嘛免费帮你画？你不用担心啦、啊，我会跟三藤协调好的。谢谢你的牛奶。嗯，不客气。嗯。报告王爷，弟子马大鹏今天又来麻烦您了。弟子最近啊诸事不顺，还祈求王爷啊行行好，帮弟子转转运、改改运。那弟子也花钱买了水晶，摆在客厅，但是也不知道这样摆对不对，有没有用啊？生怕摆错的方位、啊、会影响风水，特别来请王爷啊给弟子开示，麻烦王爷了，拜托拜托，拜托拜托。马大鹏，小仙姑，我来跟王爷拜拜。我刚好有事想要请教你。没有办法，我都还没有说你就这样回绝我，不要这样子好不好？我那么有诚意了。是这样子的，我那个房子出租前啊，我都有跟每个房客拿八字，对不对？你也知道，合过了，然后王爷也允许了，就 OK 了。那为什么最近这么不顺，发生了一连串奇怪的事情，又是闹鬼，水管又破掉，又停电，我又摔倒，然后这个司机又梦游，这一连串怪的事情。我在想说，我是不是哪个环节漏掉了？然后还是我的房子跟谁相克了？你犯小人！真的吗？假的。我现在在很认真跟你讲，小仙姑，我没有心情开玩笑，你不要这样逗我，你不要笑好不好？我是很认真在问你，你帮个忙嘛，你不要每次这样耍我，你觉得这样耍我很好玩吗？很好玩啊。小仙姑，你不要这个样子好不好？我真的没有心情啦。不是啊，马大房你很奇怪哎，他到底有没有闹鬼？没有啊，就是误会一场啊。那水管破嘞？对啊，水管当然会破啊，他不是用100万年不会破掉，他用久了就是会坏掉啊。那司机会梦游时叫你录用他的时候，你不搞清楚？你不要什么都怪自己衰嘛。我跟你讲，你这样子哦，不是自己衰，是被你自己喊到衰哦。
可是你不觉得这一连串事情发生都太巧了？怎么会都串在一起呢？就你就是没事找事做啦！我不想跟你讲了，我要回去了。不是你，小仙姑，我们能不能打个交道？就是，把那个平安符换成转运符，好不好？你不要烦我。能不能一半一半呢？班长知道吗？那个空中瑜伽超帅，他还把教室椅上伸长，老能拉筋。哦，你今天不是没有去吗？怎么讲的一副你很熟的样？我没有去啊，那是因为他们做完空中瑜伽之后，我跟他们吃饭，我听他讲的啦。都我的故事。那是因为杜儿说表演呢要从生活中观察，以后我要用的时候就可以运用了。那你表演的蛮好的。啊，真的吗？不错哦，谢谢。因为说了错的话，你有在听哦。我觉得那空中瑜伽做了还蛮放松的，下次要不要大家一起去啊？嗯，我要去，我要体验看看。你不要去啊，赵老师，你去把那个布给扯下来，我跟你讲。哪位啊？哎，叶小姐，那个不叫布好吗？那个叫做吊车。哦，是哦，你要知道了。刚刚说句讲，你不认真听。随便啊，反正都是一块布嘛，管它叫什么啊，听懂就好了嘛。那你下次要不要去体会一下那块布？哦，可是因为我最近那个时间比较散，然后比较乱，我怕那个。你看，又不行！你最近到底在忙什么？你都不跟我们出去，我很难过。我就宫庙有事情要忙啊，最近事情比较多啊。真的吗？宫庙很多事情，我可以帮你啊。哦，你来只会帮倒忙啊。那人家就希望你陪我去嘛，没关系，那我自己去，我帮你上课，我帮你预习。以免下一次你去上课的时候，你会在上面一直转来转去，转来转去，然后下不来。好爽。好啦，没关系啦，就下次吧。那朵拉呢？朵拉要不要一起去？嗯，刚刚听雅芝说的，好像蛮有趣的。那我也去试试看。苏静，那也算我一份，我想跟你们一起去体验。怎么了吗？现在空中瑜伽有分男女？没有分男女啦，那就 OK 啊。可是班长，你确定吗？那个男生的柔软度没有女生好。苏儿，你放心，我们这种两栖蛙人部队出来的，面对任何的困难都不怕苦，不怕难，不怕死。太好了，那班长可以一起来。哎，对了，苏静，你要不要约国良他们一起啊？可是国良跟佑廷他们回去扫墓了。哦，好吧。那只好下次他们有空的时候再去参加。这次我就先跟你们还有朵拉一起去体验了。嗯，苏静，你也可以跟他们两个说，身为两栖蛙人呢，要不怕不怕难，不怕死，也不怕拉筋，怕太牙。马大哥不是说他要来吗？怎么还没到啊？你说马大哥、哦。马大哥看到 YouTube 上面的影片，吓都吓死了，他不来了。啊？那雪文班长呢？班长。嗨。准备好了吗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 老师。哇，好开心，今天又看到大家来耶，然后还有看到几个新面孔。啊，更重要是有男生加入了，让我们给男生一个掌声，鼓励鼓励。要开始喽，那一样哦，我们先把你的身体站在布幔前面，然后把两只手打开来，对，好，靠着，好，很简单的哦，轻轻的膝盖弯，然后并起来，并起来，好，慢慢的身体向后，好，把身体交托给你的布幔，相信它，然后慢慢张开你的双手往上延伸，深呼吸。好，慢慢的膝盖弯，手再抓回来你的布幔当中。好，身体重心往前送。那可以的话，把视线看到天花板，然后把臀部再下压，让整个胸腔打开。好，把你的右脚呢，翘二郎腿上来，然后往下蹲。好，所以你的右脚膝盖尽量的往下沉。好，所以我们会去伸展到我们的这个臀大肌，还有我们的桩肌的部分。好，慢慢的回到中间，换脚，左脚带上来，再往下压，好，要
把身体挺起来，有力气的。好，慢慢的再回到中间，非常好，慢慢的再往下蹲下来。对，可以把脚跟立起来的，慢慢停留一下下。好，慢慢回到中间。哇，有没有感觉都身体热起来了？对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做一些背肌的训练。老师，我有问题。好，你说。男生是不是学不好啊？学不好不会哦。其实呢，长期做重训的男生啊，还有长期在跑步的人来说啊，其实空中瑜伽反而会增加他们肌肉的放松，然后帮助他调整他自己的身体体态，还有放松他的关节，其实是很好的。真的吗？是的。老师，我们的班长啊，他是两栖部队出来的，他可以吗？两栖部队当然可以，因为他的核心肌群一定是非常强的，所以当他来做这个空中瑜伽的时候，我相信他一定能够战胜这个空域，能够做得非常的好。那我就准备来开始咯。好，把身体呢站在你的步幔的后方，身体站在步幔的后方，两只手一样呢抓着你的步幔，然后我们先将你的左脚，好，你的左脚踩上来，好，踩上来这个步幔上面，慢慢的，不要急，不要急，好，好，做好之后呢，我们先把你的左脚伸直，对，伸直了之后停留在这边，可以的话，我们再站直多一点，把你身体重心往前推，然后往前，往前，往前，对对对对，往前，再往前收，交托给你步幔，对对对，非常好，延伸，对，深呼吸。可以的话，我们再加深，再往下沉，对，让整个大腿拉开来，把筋拉开来，深呼吸。那我们在做伸展的时候，通常会让它停留一下下，大概停留20秒、30秒，然后保持你的深呼吸，让我们肌肉完全的得到延展。好，慢慢的带回来，对，手要用力带回来。好，膝盖弯曲，我们交到后方了哦，把你的左手。一起把两个步幔抓着，然后带到后方往后带，好，手就往上了，两只手就往上带，对，两只手抓着步幔，把肝脯把胸口打开来，可以把往上拉，一样可以把重心往前拉，腿往上抬，可以帮你抓着步幔。请问芝芝来了没有？我是芝芝的粉丝。芝芝啊，嗯，他不一定会来哎。但他刚直播有说会来啊。你是家族的粉丝吗？你们来梦十七了吗？芝芝在梦十七咖啡厅等你们。芝芝你好，我是阿正，我是你的忠实粉丝。阿正啊，对，阿正，很高兴你可以来。哎，那我可以跟你合照吗？哎，到这里来换你喽。哦，哎，阿正，你等我一下哦。好好。哎，不好意思，麻烦你。好。你应该换送回来。准备好就来了。好的。等一下。谢谢。可以吗？可以，美。可以啊。来啊 ，Action！ 大家好，我是芝芝，我在梦时期等你哦。诚心推荐宽量味咖啡，好喝，浓醇香。你想要跟你的朋友、情人过着惬意的下午茶，梦十七是你最佳的选择。看，哎，正好是受过训练馆不一样哦，越来越厉害呢哦。你现在是 model 把那个看看笑容拿起收起来了，不能笑哦。好，你想怎样就怎样。郑高兴，嗯，哎，外面很漂亮哎，我们去外面拍。好啊，走啊，走。哎，黄曼丽，你不要再弹了啦，快去外面。
什么啊？哎，你好，小心啊！这边要轻点。啊！来，嗨，大家，梦十七，梦十七咖啡厅，七岁。对啊，这边狗也坏掉了。梦十七，哎，这边呢？你干嘛？嗨，就是我主管说照片是拍得很好，可是只有一个人，就拍不出情侣的感觉。至少你主管有称赞你照片拍得好啊，只不过方向错了而已。可是这样那些就不能用啦，又要重拍，而且他又说再几天就要。那没关系啊，再拍就好啦。你有时间啊？等我下班啦，我明天下班之后没事。可是他有情侣的感觉，那我们要找谁？就只有我们两个人啊。就我们两个就好了。我们两个？对啊，那自拍棒这样拍一下不就好了？哦，那我接你下班。好啊，可是你要先帮我一个忙。什么忙啊？你帮我扫地。好 ，OK，OK，、okay, okay, 没问题。那我先去洗这个。好。哇，曼丽还自弹自唱啊！哎，雅芝出来了，很棒，雅芝，哎，光也够，拍的也漂亮。嗯，不错，不错。我就说嘛，雅芝是没有问题的，越来越进步了。上过课果然不一样。马大哥，谢谢。会黄的，干嘛不好意思啊？哎，真的 OK， 很棒，真的好，很自然。那老板跟老板娘觉得怎么样呢？我觉得不错啊，你觉得？我也觉得很棒啊，谢谢陈光心。很好，如果大家都觉得这个影片很好的话，我就把它传到梦十七的粉丝专页，大家记得按赞分享哦。当然，这一定，先看。几个了？几个？够不够？你们看，有人在梦十七的粉丝专页留下一星负评，还上传小强的照片。什么？粉丝专页？一星负评？粉丝专页吗？嗯。看，张老。到底是谁那么没品？对啊，有正义哥还在上面说梦十七有小强不干净，叫大家不要去，说老板只顾着聊天都不处理。怎么会？就不要乱说好不好？我们咖啡厅真的很干净，好不好？哪会有小强？不知道，而且新的店不太可能吧？哎。他又在线上又留言了，嗯，证据会说话，这些网友太过分了吧？不是不是，我们先不要紧张，你跟他生气没有用，他在后面键盘拼命乱打，他不负责任了。我们先想办法看是谁，看能不能抓得出来，这种人就要现修，你就要告他，不负责任嘛，你哪有时间随便乱写，不是事实啊。马大哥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我没有碰过这种状况。我有一个提议，嗯。就是不管有没有小强，不然我们今天歇业两天，然后你清洁公司来清洁，如何？两天哦，是可以，我觉得可以啦。嗯，找清洁公司来清洁，好，然后消毒，然后我跟你讲，对啊，那个过程要拍下来，拍照代表说我们有在处理，我们有诚意。然后另外，对，把人抓出来，锁定他什么 IP 什么样，把人抓出来，然后告他。嗯，很简单，没什么好讲。对，把他抓起来，然后拷打他。拷打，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又不是在清朝，没有什么，又不是在慎刑司，拔指甲或者拿竹片夹手指，然后或者是烧火钳的，找不着，我炸了，不是这个嘛？嗯，对啊，就告他。老板娘，
我要一杯亮丽味咖啡。果然。在想孟时期的事啊？对啊，就觉得都已经很努力的，然后也尽量把每一件事情都做到好，可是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会有人那么轻易的去攻击这份努力。如果你们自己觉得自己都做到位了，就不需要理会那些批评啊。如果没有，就努力做到改善嘛。有用的批评我们就虚心接受，至于那些没有用的，就 let it go, let it go。 是啦，但是看到像光心、玉轩啊，还有十七连，大家都这么帮忙，就被这样抹黑，会觉得很呕哎。那我们就更要努力去做到最好啊。至于那些讨厌我们的人，他们不要来，我们也没办法勉强嘛。最重要的是，我们要如何留住那些喜欢我们的客人，对吧？谢谢 Dora。如果你真的要谢谢我，你就请我一杯亮丽味咖啡。那有什么问题？不过要先等我清洁完毕。那有什么问题？没事了。曼丽，多拍一点，可以录影，交给你了。把我们清洁的过程PO上网，让大家知道我们诚意，应该可以吧？奇怪，这个网友是跟我们店有仇、不知道已经喝了几杯有蟑螂味的咖啡，还什么宽量味牛奶。你把他照片给我看一下。宽量。你对治安比较熟，你要不要查一下 IP， 看他到底是谁啊？这样不好吧？总不能因为人家对我们的批评就去漏收人家。如果真的是我们自己没做好，要检讨。对啊，我也觉得这样不太好。反正我也有拍照录影了，就做好我们自己该做的事情就好了。我们等一下把照片、影片传上去，让大家知道我们诚意，顺便跟大家讲说，我们再过两天就继续余韵了。这样应该就够。我到底来上传。放心，谢了。把我谢什么啦？一定要谢一下啊！口罩戴着，应该是哦。对啊。我跟你说，这里就是那个情侣啊必来拍照打卡的十大景点之一。看他们都在拍照，是蛮漂亮的。好吧，我们来拍吧。来拍，你会拍吗？我没有谈过恋爱，我不会拍。我也没有啊。应该不难吧？上次我们去吃饭的时候，那个服务员不是也认错吗？啊，应该一起拍应该就像了吧？对了，应该不难吧？拍照嘛，这样够长吗？应该可以吧？看你想要怎么样的照片啊。好。哎，好像不错哎。一二三，耶。会吗？哦，好，不错不错。啊，再一个，再一个，一二三，换个方式，换个方式，是不是？这样就好。对，一二三，这是像情侣啊，这个，一二三，一。那换个背景好了，好吧？好啊。换个背景，这样子，这样子。一二三，耶！一二三，哎，蛮好的耶，自己随便拍都好看的耶。你看，小心啊！真的蛮好看的，还不错。好，我来拍，我来拍。你拍，我拿来看，对对对。哦，你自拍。那你要跟我一起啊？那我情侣。你蹲低一点，那么高。好，这样哦。好，你再后退一点呐。再后退。对，后面一点。这边。对。好。好，然后往你的右边一点。右边。这边。这样。啊，
再进去一点好，你进去那火烛里面。这有蜘蛛网哎、欸，没有啦，这样子你就会在花筒里面，这样很好看哎、欸。这样。先拍照好了，我帮你拍一张。好。一、二、三，蛮好的。哦，那我们自拍好了。好。一、二、三。可以吧？可以。那我拍有饮料。饮料，哎、欸嗯，可以耶。你看它这个很可爱。这个，哇、哦，你很厉害，你都有发掘细节。一、二、三。可以吧？喂，客诉？怎么可能？我们公司的家具都是实木的啊，怎么是合成的？好啦好啦，我会上网了解一下客诉的内容。嗯，好，好，拜拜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你那么忙，还找你出来拍照。没关系啦，小事情而已，我处理一下。你们标榜进口高级家具，没想到实际上却是用劣质的合成材料。我买了鞋柜用不到两个礼拜，门就掉下来，这样黑心的公司却没得到完整的答复。我们公司的家具都是品质保证，我相信一定是有什么误会，可否请您上传您损坏的家具照片至公司邮件，我们会派专人到府上处理。我不相信多马斯的售后服务，我要抵制多马斯家具，还要发起大家一起抵制。这人是有什么毛病的？喂，宝洛，客户在我们的首页留言要抵制了。有啊，我看到了啦。哦，好，好，那就去公司附近。好，拜拜。对不起，我可能没有办法继续陪你拍照，我公司有点事情，我要去处理一下。嗯，没关系啦，那还是我再去。好啊，谢谢。嗯。是吧？身为你的前辈呢，我告诉你。在回复客人信件之后，你要想想，啊，世界多么的美丽，啊，空气多么的清新。哎，我是良心的建议，我怕你在回复客户的信件之后，对方会恼羞。哎，可是我回的都是事实啊。但是不要带有情绪的字眼回复好吗？好啦，反正我就是公开跟他们道歉，这样他们可以消气。你看啊、哦。欧美天哪，开始有人抵制我们不买多马斯的家具。所以呢，那个懊悔就是非常非常的过分。所以那些家具不是多马斯的吗？是啊，他说是我们的啊。可是我叫他拍那些坏掉的家具给我们看，他又不要。这样也很奇怪啊，如果真的有问题的话，为什么不能拍？
对啊，你看吧，然后畏惧他这件事情，我们公司每一个人都加班，就为了找出我们的那个家具列表。连林光打回来关心哎。哎，光心，他这张照片是今天播出来的那一张吧？对啊，就这张，怎么了吗？这张照片越看越奇怪，我刚几乎可以确定他。确定什么？那个照片上面的小强是修图上去的。啊？真的假的？好，我知道。OK。好，谢谢主任。好，拜拜。怎么样？主任怎么说？原则上下个月月初会比较适合，因为我要打份报告说明。等长官核定之后，应该就 OK 了。而且，我要先办护照。护照？所以你没有出过国？对啊，我们军人出国很麻烦的，所以就没有安排了。哇，那你的第一次就……对啊，我的第一次就献给你了。所以很多不懂的事情还要麻烦叫我。好啊，那有什么问题？我已经都查好了。我跟你说，普吉岛现在接近雨季，然后有时候会午后雷阵雨，那它的气温大概是25到30度。我带夏天的衣服，再顺便带一件薄薄的外套就可以了。我们应该先换美金，然后到当地再去换泰铢，这样比较划算。啊，对对对，我们一定要去 PP 岛，这样我们可以追海豚，然后看夕阳，再去体验潜水，之后再去泰式按摩。哇，行程安排得很满呢。那看来应该不用带很大的行李箱哦。不行，我们还要买礼物给十七连呢、啊。如果带太小的话，会装不下。好啊，那我再去买喽。那我们找得到这个人吗？确定。哎呦，你们都误会了，我没有帮孟十七讲话啊。我跟你们说，孟十七呢已经消毒过了，然后呢明天就会开始营业。只要你们来呢，我就会请老板给你们买一送一。糟糕，那网友怎么说？那个阿正还是批评得很凶哦。阿正。那个阿正是不是我们店里？对呀、啊，阿正你有来过啊，你快点帮我们说话嘛，我们咖啡厅是不是很干净？真的很干净，对不对？帮我们说说话嘛。他们还是一样骂得很凶哎、欸，到底是怎么了啦？哎呀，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对我们咖啡厅批评那么凶。会不会是我们有得罪附近咖啡厅啊？有可能哦，还是我们要去附近咖啡厅了解一下，搞不好会抓到奸细。哎，又有新留言呢。什么？像山藤这样的人还会力挺这样的店，看来山藤这个人也不怎么样。我看一下。我今天晚上就算不睡觉，也要把他揪出来。哇。金光平干嘛突然那么生气啊？因为我是山藤啊！我说我就是山藤的好朋友嘛。如果是你朋友，你不会生气吗？我会啊，我是刚好宽谅你，没有那么生气。我气上加气，我火都要来了，我这么大。跳跳看选选看哦。跳楼大拍卖。哎呦，到底要穿什么啊？哦，我们要去玩水、啊，要不要穿比基尼？还是连身的？我只知道你只是要出国玩5天而已，不要搞得像搬家一样吧。哦哟，这是我跟松林第一次一起出国玩哎，我要带多一点以备不时之需啊。哦，哎，你知不知道你们辅导长他会不会不喜欢女生穿太露？我怎么会知道啊？我又没有跟辅导长交往过。哎呦，我就不了解军人啊，我想说问你比较准。那不然你就以
诱惑辅导长，第一幕 ，begin， 三角裤，短裙，短裤。哎，你不要闹啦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好啦好啦，开玩笑的啦。给你一个诚恳的建议，就是你既然是要去普吉岛的话，你就不要带套装又带高跟鞋了吧？不是应该要穿得很轻便吗？哦，也是哦。哎呦，先不说服装啊，那你觉得我的妆呢？要淡一点还是浓一点？自然就好啊。那你跟林特助睡觉的那一晚，你有化妆吗？化妆睡觉也太辛苦了吧！如果要这样的话，你每天都要比辅导长早起，又要比辅导长晚睡。对哦。那你穿什么？睡衣啊。我当然知道是睡衣啊。你是穿蕾丝的还是性感的、可爱的还是整套的？我就穿我平常在家里穿的，就这样。那你们晚上在干嘛？睡觉啊，睡觉。到底想问什么啦？我没有啦，我是想说，如果森林主动的话，那怎么办？张总变佳佳，看你在工作上什么精明，怎么会谈一个恋爱变成笨蛋了呢？哎，你没有听说过情侣一起出国玩就是真爱冒险大考验？我那时候听说很多情侣一起出去玩就回来直接吵架，在机场就分手了。